助贫、志工也助学。在马来西亚的慈济新生之会，今年第一次在社区挑选了三所小学作为幸福校园计划的学校。志工除了每个月会到贫困学子家做访视关怀，他们也首次举办了助学金的发放。志工希望有了这笔助学金，清寒家庭的孩子能够继续顺利求学。慈济第一次在新山府来华文小学举办助学金发放，25个受助孩子全员到齐。那些被帮助过的小朋友，长大以后呢，也会以助人为基础咯，会帮回其他有需要的人。受助的学生不分宗教、种族，助学金额虽然不多，但帮助许多家庭减轻经济压力。慈济这样子帮忙哦，能够帮助到我。那种暂时的那种金钱那种经济上的帮忙咯，孩子补习我能够帮到我咯。macam dapat bantuan daripada pihak ni Suzy saya gembira lah kerana saya dapat meringankan saya punya kesusahan, dapat meringankan。活动现场，志工也安排奉茶。孩子们的小小举动，让许多家长都掉下感动眼泪。这个活动呢，其实呢，可以让学生们呢，对他的父母的那一个感恩心，然后呢，也懂得如何怎样去报答的父母。我想做跟你们一样的做慈济，存钱然后帮助更有需要的人。助学金圆了孩子求学的梦想，也让这些家庭开心多过于操心，孩子也有信心，书会越念越好。台新闻郑胜美志工严美芬、李和强马来西亚报道。